Hello，大家好，我是议员。今天我们来介绍这个新的南瓜活动了。那实际上在之前的影片中呢，我就已经有教大家怎么去玩了，虽然画面上面有演示啦。如果认真在听的观众应该都知道这个游戏到底怎么玩了。不过如果你不知道的话也没有关系，这个影片将会告诉你到底要怎么去玩这个活动。首先我们要如何获得更多南瓜，那其实在城市里面它每个小时都会慢慢生产一些南瓜出来，一个小时会生成10颗南瓜，一天我们最多可以获得120颗南瓜。那是不是我每个小时都要上线去领取南瓜呢？并不是，系统会帮你保留30颗南瓜，也就是说3个小时里面你的南瓜都不会被偷掉。但是只要你超过了3个小时都没有去领取南瓜，你那些南瓜都会被偷掉。那如果你要获得南瓜，除了自己城市领到去偷别人的南瓜之外，也可以完成每日指定任务，然后拿到更多的南瓜。但是偷南瓜只能偷自己盟友的，可是偷南瓜呢也是要有技巧，不是说你要偷就可以偷很多的。因为我们一天偷南瓜的次数只能偷10次而已，所以我们要争取偷更多的南瓜。像那个玩家城市里面的南瓜，它的进度条很短而已，所以我拿到6颗南瓜而已。假设说如果我要拿多一点的话，就要等它这个南瓜的进度条比较多，我再去偷的话才可以拿到更多的南瓜。所以现在你们画面上所看到我的演示呢，其实是错误的示范，你们不要看到这个进度条短短就跑去偷，因为只有10次的机会啊，如果你不偷多一点的话，你就很难赚到更多的钱。但是我相信大多数玩家都不想要吃亏，应该都会在3个小时里面然后上线去收取自己的南瓜。那我觉得最好的做法就是偷自己小号的南瓜。一般来说在比较弱的王国都没有什么活跃玩家，你只要让自己的小号不要去收取南瓜，然后你再用你的大号去拿南瓜，基本上都可以拿到很多南瓜了。但前提是也没有其他的玩家去拿你小号的南瓜啦，所以你讲要偷南瓜呢也没有这么简单了。像我这里每个人的房子里面才偷到差不多6颗的南瓜而已，这样子我就吃亏了。下一个部分就是为自己的南瓜找到一个比较合适的价钱卖出去。像现在你们画面上看到我的摊位只能卖出215块的价格，其实是很低了。因为根据规则所说呢，这边南瓜的价钱可以从200卖到600左右，我这边是偏低了。如果我用这个价格把我的南瓜卖出去的话，我赚到的钱就会很少。那么我要怎样把这个价格提高，赚到更多钱呢？这个时候就要靠你自己的小号或者是你的盟友来帮忙了。像这里我看到一个玩家，他可以卖出592的价格，我当然是用他的摊位卖出去，因为他这个算是最高的价格之一了。但是每个人的摊位可以帮别人卖出去的南瓜也是有上限的，最多只能卖1500个。所以当你们看到有谁的摊位可以卖出接近600的价格的时候，你就马上丢去他的摊位那边卖。但是你要放在别人的摊位上摆卖你的南瓜呢，也是要付出代价的，就是你要把这边营收的5%分成给这个摊位的摊主，然后剩下95%的收入就会你自己拿回。所以严格来讲，这个活动呢，只要你的摊位能够卖出更高的价格，基本上你能够赚到的营收就会越多。因为除了你在自己摊位那边摆卖的话不需要跟别人分成之外，然后你把你的摊位租出去给别人卖南瓜呢，你自己也可以赚到对方的5%的营收。所以某个程度上来说，这个活动也是蛮看运气的，你的运气好的话你就可以拿到更多钱，你拿到更多钱就可以去兑换更多东西。然而像我这种卖不出好价格的玩家就苦恼了，我就必须要去找看谁的价格比较高，因为这种价钱比较高的摊位呢，很快就被人家抢掉。因为真的很稀缺，有很多玩家想要卖出更高的价格，就比方说我这边找到一个592的价格，我要在他的摊位摆卖的时候已经变成0了，不能再卖出去了。那假设说你的摊位可以卖出很高的价格，你要怎样分享出去呢？需要点击你们的摊位，然后这边有一个分享的按钮，然后你就可以选择你要复制号码还是直接分享。复制号码你就可以分享给一些可能不在你的群聊里面的玩家，对方只是需要复制这个号码，在拜访摊位那边输入就可以去到对方的摊位了。我个人是建议，不管你可以卖到多少的价格也好，最好是分享出去啊，因为那个营收呢你自己也可以赚到的，看有没有人点。而且这边我们也是可以做一些作弊的行为啊，就是像我刚刚所讲的，他会赚到5%的价格嘛，这个时候要出动我们的农场账号大军呢。假设说没有人来跟你买的话，你就没有办法赚到这么多的钱嘛，那么你就用你的小号去你的摊位买你的南瓜，然后你自己又赚到5%，但前提是你的小号也是必须要有南瓜啦。
其实如果要赚比较多钱的方法，就是用大号去偷小号的南瓜，再把那南瓜卖出去，卖到一个比较好的价格，自己赚的比较多。而且如果真的怕有其他玩家可能会去偷你小号的南瓜的话，最好的做法就是让你的小号全部在同一个联盟里面，然后不要让其他玩家进去，只有你的大号能够加入这个联盟而已啊，这样子你就可以保证南瓜不会被偷了。那搞那么多东西到底有什么好处呢？就是你可以去商店那边兑换其他的东西。第一阶段的奖励就包括资源、加速、材料。我个人觉得最重要的就是材料啦，相信大家应该都是这样想，会觉得说，哎呀，我买材料就可以了，然后进入第二阶段。假设你是这样子想的话，就大错特错了，因为第二阶段的时候其实是有要求你在第一阶段要花了多少钱才可以解锁第二阶段。这个活动总共要我们消耗63万的硬币，这个是总数啊。然后这个活动有7天的时间，也就等于说你至少一天要赚10万的硬币，否则你是没有办法解锁的。而且各位要听清楚，这个只是解锁而已，如果你要买到最后一排的物品的话，你还要额外再赚多一点钱。比较保守就是至少要准备80万的硬币左右。到第二天的奖励也是一样，资源加速，不过多了军器的随机宝箱、金头、反侦察还有和平护盾。到了最后一天依然还是资源加速，但是你们可以发现到这边所给的资源全部都是金币。加速也是自选加速，然后这边还有包括攻击防御的 buff 提升。比较重要的就是可以兑换洗炼石跟金头，就等于说如果你们想要换到越多的物品，你要准备的钱就要越多，你要更勤劳去完成这个活动。我个人觉得这个活动是可以值得去玩的，因为这个活动就算你不氪金也是可以去完成。那其实这个活动呢也是有礼包的但是这边的奖励值不值得你花钱去购买礼包呢？这个就见仁见智了。我是觉得说大家勤劳一点去完成任务，又或者是像我刚刚所说的，就是用一个联盟，然后把你的小号全部丢进去偷你小号的南瓜也是可以，没有什么必要特意为了这一点奖励而去花钱呢，我觉得不是很值得。那么基本上这个南瓜活动就是这样子玩啦，如果你们还有什么不明白的话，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不过大致上看了规则之后都应该知道怎么玩了。当然我相信会有一些玩家就投诉说，哎呀，这样子我不是要每3个小时上线一次？确实你每3个小时要上线一次，但是一天只能够自生产120个，也就等于说只会用12个小时而已。基本上你一天上线4次去收取南瓜都已经足够了。各位还是一样可以正常休息的，只不过我觉得你们可以调整一下闹钟啦，就大概3个小时之内就要去上线收取一次。以上就是真香市集的教学还有攻略啦，至于各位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